在之前不等于一起过，活不抗挨，用微笑回复这份意外。我不开心，也只想你开解，你懂得怎关怀。爱就爱，永远也会怕失败，但是为着怕输，违反心中所想，有什么痛快？别奇怪，情感也是成就，如不可跟你幻想逛的街，人有谈何愉快？难道是为你安置未来？我没有配饭吃，有点咸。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